这一生一半疯了，一半疯了，不是年少的疯狂，只是岁月太荒唐。一语肝肠断，天涯何处觅知音？就怪那岁岁人老，看不起一如既往，笑谈风霜了，一副半面堂皇。这一生一半疯了，一半散了，再对烈酒祝衷肠，只能说就是光。熙熙攘攘这命运的道场，谁曾燃起希望，烧一片空旷？多少心人